嗨，大家好，欢迎来到史人驾到了你不知道的三国系列，我是主持人叉叉 Y， 我是金老师。好的，欢迎回到我们的节目。我们今天要来聊聊的是《三国》这个电视剧的第25集。这一集呢，终于聊到了非常非常著名的名场面，也就是过五关斩六将。非常非常多的动作戏，不外乎就是关羽斩了非常非常多的守将啊。那我还蛮好奇的一件事情，就是所谓的过五关斩六将，或是有些人说的关公千里走单骑这样子的情节，在历史上是真实存在的吗？当然是完全不存在的啦。小时候看这段会觉得很过瘾，想说哇，关羽超威的，跟他打的人几乎都是被秒杀的状态，觉得说超屌超强的。可是长大之后去接触历史，甚至不用到接触《三国志》本文，稍微认识一下真实的战场状况，就会觉得说不对啊，这整个都很有问题啊，大家是不是脑袋都出问题的这个样子？那为什么会说脑袋出问题呢？首先讲嘛，关羽他为什么会离开曹操，是因为他得知了刘备的动向，我要去投奔刘备嘛，对不对？按照当时小说的说法是说，刘备人在河北地区，那关羽如果要去找刘备的话，要往哪边走？你要往北边走嘛。结果呢，关羽按照他的路线，什么第一关去了什么东岭关，那东岭关在哪边？其实我不知道啊，因为历史上好像也没有出现东岭关这个关卡。但是他第二站叫做洛阳，这个就可以知道说它的相对位置在哪啦。洛阳在许都的西北边，这边其实就有个问题，就是不对啊，你要去河北，你直接往北方走就好啦，你干嘛往西北方走？老兄，你是不是哪边有点怪怪的？重点是后来还去什么泗水关，然后呢又到什么荥阳这些地方，等于说他又绕往东北的方向，就是他拐了一个弯，然后到最后才去到他原本想要去的目的地。所以看地理位置的话，我就想说，关羽你干嘛就是要这么绕那么一大圈？所以这是第一个，就是地理上的不合理。说不定那个时候有一座山在那边，然后挡住他需要绕路啊。这个也不是不可能啦，但问题是，起码小说他没有说到什么地理位置，他没有先跟你讲一些但书，然后再来，其实我们所提到的这一带地方的确是有一些山脉的，但其实如果你从许都或者要叫许昌好了，直接往北方走，去到河北地区去，反而是没有什么重大的山脉，就是横在你的面前，逼得你必须得绕路走。这个其实在史实上也是不存在的。所以就是回到我刚刚讲的，就是以地理的层面来看，就是关羽你在搞什么？你为什么走的东西那么的奇怪？你是迷路了，还是你本人是个路痴？就说嫂嫂我不用担心，然后可能刘备的夫人就想说，没有，我最担心的就是你啊，就是今天不知道到哪边去了哈。然后说完了地理上面的缺失之外，还有以前我说过，我觉得很爽的一点就是，哇，关羽都会跟那些守将交手，然后秒杀对方嘛，对不对？是。可是长大之后看就想说，不对啊，蠢死了，超级没有逻辑的。比方说，他遇到泗水关的守将，之前我们讲过，泗水关它其实就是虎牢关，是啊，一夫当关，万夫莫开。那叉叉 Y， 我问你，假设你是泗水关的关主，你今天听到手下有人跟你讲说，那个关羽他要闯关呢，如果是你，你要怎么应对？不理他，很好啊，一夫当关，万夫莫开嘛。是啊，我把关门给关起来，你要闯你还闯啊，有种你一个人把整个关卡都给砍爆啊，对不对？那是不可能的事情嘛。结果所有人什么东岭关守将，什么洛阳守将，泗水关守将，他们看到关羽来说什么我要闯关，或者说我没有通关文件，但我就要过去的时候，他们都会说，哎呀，我们要赶快出去怎么样去迎接他。然后呢，要么就是直接叫骂，然后一言不合被砍，要么就是想说啊，赶快先开门啊，先去跟别人接洽啊。我都觉得很奇怪，就是你们干嘛自找死路嘞？如果你们觉得关羽很猛的话，那你们干嘛要自己冲出去送头？如果你不知道关羽很猛的话，那你也很奇怪啊，人家都在小说当中斩颜良、诛文丑啊，你还不相信别人很猛吗？反正我就觉得说这个逻辑好奇怪哦。对，长大看真的是会觉得说这段不行啊。对，小说真的就是大家听众听爽，而且
以前教育也没有那么普及嘛，对不对？可能大家一辈子甚至连省城都没有去过，就是说，我今天活在比方说河南省好了哈，那可能我生活在个小乡村，我进河南省的省会那个省城，可能都是我一辈子很难得的大事。所以当你跟我讲什么洛阳啊、荥阳啊、泗水关啊，我身为一个乡下人我是根本不懂得那些地理位置在哪边。所以你今天跟我随便讲说今天关公怎么样，闯过了东顶关，你就觉得今天关公他闯过了天下第一大城洛阳，你会就觉得说好猛哦。反正你只要帮这些城市加上一些属性或者是一些 buff 存在，你就会觉得说听得好过瘾哦。我觉得这是那个明朝、清朝评书演义的年代最盛行的时候，可能有这样的社会环境。可是时过境迁，以及到我们这边的时候，大家最起码你地理位置不好，如果你真的是一个对小说对三国历史有兴趣的人的话，你用 Google 地图去稍微定位一下位置，你也知道说等一下，关羽你的路线怎么怪怪的。现在大家基础知识也都往上提升了嘛，最起码当然会玩电动嘛，对不对？你今天遇到一个超级强的敌军，你如果出城打不赢他，你会怎么样？绕路。对，你会绕路嘛，你会守家嘛，对不对？你怎么会出去送头呢？好，感谢金老师把我们拉回现实哦。那小说当中应该还有其他我觉得不太切实际的一些情节。那我觉得有2个东西是我过去非常非常大的疑问，就是历史上真的有所谓的青龙偃月刀跟赤兔马吗？OK， 好，先说啦，你说历史上有没有青龙偃月刀？有吗？对，没有错。其实我们要把青龙偃月刀拆开看，有偃月刀。OK， 那所谓的青龙，就是说那个刀上面有画那个青龙的标示，所以叫青龙偃月刀。偃月刀历史上是真实存在的，但问题是它根本不适合实战，而且它也不可能出现在三国时代。怎么说？因为像偃月刀什么形状？我问一下，就是有单面刃的一个兵器嘛。对。那它是什么形状？它是直的还是弯的呢？有一点点弧度啊。没错，这是我们现在印象中的刀嘛，有弧度，然后单面刃嘛，对不对？你要知道，打造有弧度的东西，它是需要技术的。OK， 而在汉朝那个时代，其实你要打造出像现在大家习惯性那个刀比较弯曲的弧度，那个时代的工艺是办不到的。当然那个时代也已经有刀的概念，但更多是停留在你刚刚所说的，就是单面刃的武器就可以被称之为刀。但是它比较像是说，这边有开刃，但它另外一边还是偏向于直的角度。好，这叫做汉朝时代的刀。那我们就会想一下《三国演义》给我们印象中的偃月刀，大刀嘛，长柄嘛，对不对？第二个，那个刀刃它弯曲程度其实是蛮圆弧的嘛，对不对？先说这个工艺技术在汉朝如果出现的话，太过于超前了哈。再来第二点，偃月刀的特性是什么呢？它非常非常的重，像我们很多人都会知道嘛，就是《三国演义》有说关羽的兵器有多重，82斤嘛，对不对？那82斤的话，你如果是用汉朝的单位来换算，约20公斤。就是你想看，你去那个健身房有没有哈？光那一个长棍本身，就是那个钢棍本身，我记得就是20公斤，你就要在马上在把它挥舞的，好，然后去砍对方，你们办得到吗？我觉得应该可以或多或少办得到，但是会很慢呐。对，会很吃力嘛，对不对？好，这是一个很重要的问题哈。那其实你讲说，好像还是可以办得到的啊。那我们直接来看古人的记录好了。其实，在明朝有一个描述军事的著作叫做《武备志》，它就有提到。偃月刀以之操习士雄，实不可施于阵也。什么意思？就是偃月刀这个东西是干嘛？让你练习用的，练身体用的。对，这个雄可以有2种解释，就是把你身体操练的比较健壮，这是一种雄，或者说就是让你练好看用的嘛，就是在众人面前说，你看我可以把这么重的东西拿起来转哦，像仪队表演那样子。对。后面那句话，实不可施于阵也，什么意思？就是他根本不能用
用于军事用途。原因就是我们刚刚前面讲的，它很重，太重。对，除了你不一定能够挥的那么顺利之外，你要想想看，你长时间一直拿着偃月刀，让你拿1分钟，你 O 不 OK？ 让你拿10分钟，你 O 不 OK？ 让你拿3个小时，你 O 不 OK？ 你光拿它站在那边站一会儿，你恐怕体力就开始往下掉了。这就是为什么会讲说时不可失于正也。多提一下，这让我想到棒球啦，就是棒球选手在练习用的棒子跟他实际上场用的棒子其实重量是不一样的，就是你在私底下用的训练棒其实都会比较重，等到你要上场打的时候，你真正的打击棒其实会比较轻。为什么？因为棒球追逐的就是球过来那一瞬间你快速的挥棒嘛，对不对？所以你平时用比较重的东西，等到你实际上阵用轻的东西的时候，你会有一种就是这个东西好轻松啊，瞬间有一种加速的那种感觉。同样的作战也是这个样子啊，你平常用偃月刀来练肌肉，等到实际上上战场的时候怎么样？当然是拣选那些对你最轻松、最快速、最方便的武器来使用。所以还是说那么一句话，偃月刀啊，它其实不适合用在军事用途。而且就算你说关羽那么体力健壮哈，对，那么重的东西，我就是喜欢拿起来挥舞啊，有没有这样的人呢？有，三国时代曹操有个猛将叫做典韦，《三国志》有提到这么一句话，叫做帐下壮士有典军，提一双戟80斤。有没有注意到他的武器就跟所谓的关羽的青龙偃月刀82斤差不多是，但是也要注意哦，人家是双戟80斤，也就是说他是分开来的，一只手也才拿10公斤，而不是那个什么一口气就拿20公斤东西在那边给你抡，而且注意，这也是典韦他特别有力量的情况下，他才会去做这种事情，不然的话，《三国志》就不会特别把它拿出来提嘛，对不对？那你说，如果关羽说，对啊，宁北就跟典韦一样猛啊，我比典韦还猛啊，我就一定要用偃月刀哈，对，那还是回到我前面说的问题，偃月刀它那个刃的弧度在汉朝时代是打造不出来的，所以这个青龙偃月刀呢，很抱歉，它其实不会出现在真实的三国战场当中。等一下，你说偃月刀在汉代那个时候比较不可能出现嘛？对。那历史上有没有记录说关羽大概是拿什么样的兵器呢？好，首先《三国志》本身并没有像什么《三国演义》就什么出场就拿什么专武啦没有。但从关羽当年斩杀颜良的时候有提到一句话叫做直刺，可以知道说关羽他拿的武器应该是偏突刺类的居多，所以他第一个最常见的就是长枪。你有想想看，你在马上面，那马上你跟地面上或是跟对方都需要有一段的距离，所以武器当然是越长越有力。那像长枪啊这种东西就比较适合，这是第一种他可能会拿的武器。再来第二种呢，其实如果关羽他艺高人胆大的话，他可以拿另外一个难度比较高的武器，叫做戟。枪跟戟差别在哪边？枪就是有突刺嘛，对不对？戟就是它除了突刺功能之外，它旁边还有一个可以横砍的东西。矛就是古早时代用来突刺用的东西，后来发展成为枪。另外一个东西叫戈就是它只有横劈的工作，叫做戈。那把矛跟戈加起来就是戟。那为什么会说戟的难度会比较高呢？因为戟它其实还可以去做一个缠绕的工作，就是对方拿一个长枪戳过来，我也拿个戟戳过去的同时呢，如果我的反应力够快，我就拿那横的那一面突然去勾住对方，然后去做一个甩或者是缠绕的动作，我就可以利用那个惯性的力量，可能把对方的武器给甩脱之后，我再直刺或者攻击对方。当然我要办到这件事情怎么样，难度很高，所以戟这个东西它其实有点像是那种进阶对自己很有自信的武者才会拿的东西。那它当然应用的技巧比较多，可是它上手的难度也比较高。如果对于一个初学者，甚至说你就已经很熟悉战争来讲，长枪很多时候说不定都比多功能的戟还要更好用。所以简单来讲关羽要么就拿枪，要么就拿戟，反正不会是青龙偃月刀就对了。好，那讲完了兵器，那第二个问题，赤兔马呢？赤兔马的话，其实它是真实存在的，不过它只有存在吕布的传记当中，就是有讲说什么人中吕布，马中赤兔嘛，对不对？就没了。
就只有提到这么一句话，也没有提说赤兔马在吕布的麾下有发挥什么超常的作用，就提到这么短短一句话。那这个东西算是《三国演义》帮他的加戏，就是说什么啊，这个赤兔马是当年董卓拥有的啊，为了诱拐吕布啊，所以就送给吕布啊。那吕布死掉之后怎么样？这个赤兔马就落到曹操手上，结果曹操为了获得关羽的欢心，所以就送给了关羽，他就成为关羽新一代的专武。甚至很奇怪，本来赤兔马一直换主人，他也觉得好好的。其实某方来讲，你看那个赤兔马跟吕布是绝配哦，人家那个吕布3姓家奴啊，你那个赤兔马都不知道几姓了对不对？董卓嘛吕布嘛曹操嘛关羽嘛，你4姓家奴对不对？可是很奇怪哦，随着关羽骑他之后，虽然这句话讲的有点怪怪的。关羽骑赤兔马骑了很久之后，后来《三国演义》还帮他加戏，就是关羽战死之后，后来的人就想说，太好了，我获得这个专武了嘛，我也要去骑他嘛，对不对？结果赤兔马表示说，我不想再被人骑了，他就活活饿死了。这是《三国演义》帮赤兔马设定的结局。就是好奇怪啊，他被关羽骑久了，心态也跟关羽差不多了。反正就是要凸显说，你看关羽他拥有最猛的刀，有最猛的马，然后呢，连这个马本身都被关羽熏陶成忠义的形象。所以这都是《三国演义》帮他的加戏，正史当中并没有提关羽特别骑什么马，甚至现在很多人会讲说什么啊，我告诉你哦，关羽啊他很高200多公分，这个依据从哪边来的？也是《三国演义》帮关羽的加戏，说关羽有9尺，身长9尺，对，一定超过200公分以上。所以嘛，当时曹操才会说，哎呀，云长啊，你的马怎么那么的瘦呢？然后关羽就说，因为我很常骑它，骑着骑着它就变瘦了。为什么？因为关羽他很高嘛，很重啊，对啊，所以呢，马一天到晚被他骑着，拜托你不要再骑我了，我真的是没有办法所以后来才要换能够配得上他的赤兔马。这也算是演义编出来之后，我觉得这算是编的巧妙的部分，就是对啊，你关羽那么重嘛，你那么高嘛，对不对？英雄才要配良马嘛，对不对？但实际上，在正史当中，赤兔马真的出镜率非常非常的少。哇，我们今天讲到这边，好像帮大家泼了很多桶冷水啊。那不管是电视剧还是演义当中都对关羽有很多加戏的部分那我自己是觉得，不管是在看演义还是电视剧，或是我自己个人很喜欢玩的一些电玩啊甚至有一些改编的作品对于关羽的描述，我自己个人会觉得啦，因为关羽他已经神格化了嘛，在我们现在的社会当中，其实很多人都拜关公嘛，甚至在某些信仰当中，关公还是玉皇大帝。我记得之前台湾有拍过一个有关于关公的电视剧，他说他是龙王转世嘛，对，所以就是他是有非常神格化的一些情节啦所以我觉得在这出电视剧当中呢，当然要给关羽这个角色非常非常多的，不管是打戏、动作戏，或是他的一些文戏表现出他的这个超群的这种人格特质啊。所以我不知道大家在看这个电视剧的时候有什么样的想法，或是金老师你看这一段的过程当中，你觉得这个电视剧给他加戏加的如何呢？好吧，如果你要提到，就是我要先说啊，如果你只提到说，你觉得加戏如何，我说加的很烂啊，不要那么花俏，好不好？毕竟我是个死历史系的人嘛 ，OK， 对我来讲就是真实为主。可是你讲到神格化的部分的话，我就会觉得说，好吧，那我只好给过了，因为关羽他现在已经成为一种信仰，甚至在罗贯中他是元末明初的人嘛，那时候关羽信仰已经开始慢慢蓬勃发展起来了，所以他帮他写很多加戏的东西的时候，实际是结合到他那个时候的生长背景或是环境，我就会觉得说，好吧，如果这是你的信仰的话，那我就尊重咯，这个样子。就好像直到现在，听说饰演京剧的关羽演员嘛，都很特别。比方说，就是关羽你都要眯着眼睛去演他，因为在那个《三国演义》当中有说关羽他是丹凤眼嘛，对不对？就是眼睛细细的嘛，对不对？所以你就要眯着眼去演他。还有就是只有关羽是红脸扮相，对，就是他的脸谱是最特别的，其他人的脸谱都可以稍微改造一下，变成另外人的脸谱。比方说关羽的三弟张飞，他的脸谱只要稍微改造一下之后，就可以成为楚霸王项羽。但关羽不一样，他就是红脸，只有他能用红脸。顺带一提，连青龙偃月刀都是关羽在京剧当中的专武，还能拿青龙偃月刀的是谁呢？是他儿子关兴，也只有一场戏而已。
就只有这一场戏还有额外的人，而且还是他的直系亲属可以拿青龙偃月刀，其他人是不可以拿的。所以加上这么多神格化的部分的话，我就会觉得说，好吧，如果你是一个关羽爱好者，你是个关羽崇拜者的话，你喜欢你就你喜欢哦，对。不过如果你要问我的历史的部分的话，我就会说，不好意思哦，我得戳破你的幻想啊，或是这个梦幻的泡泡啊，不好意思，关公他不是那个形象，或者说关羽他不是那个形象啊。好，以上这个就是我们这一集的内容啦。不知道大家听完这个故事之后有什么样的想法，欢迎在留言区帮留言，我们来跟你做互动跟讨论哦。你不知道三国系列，我们下次再见，大家拜拜。拜。